哎呀，保罗回来了，可真好啊！来，哎，要是有一天我走了，不知道会怎么样。哎呀，妈，七妹刚回来，你说点高兴的。就是，对呀，对，对对对，不说这些了，说点高兴的事。哥嫂，我留苏姐呢，她还没从香港回来吗？七妹啊，你还问这个啊？在你受苦的时候，人家在香港想着做情人的福呢。妈，什么叫想着做情人的福？小孩子家家的别问。妈，你看啊，不是我说六妹，你应该说说她了。这外面传的多不好听啊！你说这样做，并不是说给白家人丢脸，那是对孩子的将来不好啊。可不是嘛，我说的就是这个。哪像七妹呀，吃了那么多苦，还惦记着家里人呢。你看他到现在一个正经的电话都没有打回来。好了，那些枣啊大家都吃吧，我身上太脏了，我去洗换一下。快去洗洗吧，赶快去烧水，快伺候七小姐洗澡。好，对对对，妈您坐着。没事的，我待会儿帮你收拾啊。哎呀，今天是什么好日子呀，我的两个女儿都回来了。是，真让人高兴的。是啊，妈，哎，哥哥嫂子，我回来了。哎，回来好啊。咱们家今天这点事儿啊，真跟戏里是一模一样啊。对对对，是呀，咱们家呀好不容易又团圆了。哎，坐坐坐，七妹坐。来，六妹，七妹，妈，快坐啊。我不坐了，我先上去帮保罗收拾一下。啊，对对，快去洗澡，快去洗澡，今天也晚了，有话呀我们明天再谈。哎，被树枝扎的。跟你说点事儿。说吧，没关系的。就是柳苏啊，你回来几天了？香港的事，妈，香港的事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哦，那就不问了。你走了之后，唐家来了好几次电话。唐家，你到底回不回呀？这事我想过了，我还是不想回去。你不回唐家，家里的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怕你撑不下去。妈，现在女人都肯工作了，在香港那边更多的事，我在想我也出去找份工作，等赚到了钱我也可以搬出去住。事情哪有你说的这么容易哦？你三哥四哥要找个工作都这么难，何况是个女人呢？凡事
都要给自己留一条后路。依我看呐，唐家，你最好还是回去看看，毕竟唐老爷还盼着你回去呢。啊，当然，我不是非要你回唐家去，我只是怕你到时想回又回不去了。我会的吗？刘苏啊，有一件事我还是想问问你，你跟范先生到底怎么样了？没怎么样，原来怎么样，现在还怎么样。哦哦，好好啊。那唐家的线你就更不能断了。妈，我是不是让您失望了？妈这一生啊，失望的事多着呢，也不多你这一件。哼，我实在想不通啊，既然范先生请你到香港去这么长时间，那你们在一起都做了些什么了？什么也没做，只是散散心嘛。散散心？可你回来，我觉得你的心事反而散得更重了呀。让您看出来了。女儿挺失败的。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啊，爸爸，我是刘苏。你回来了。哎，我回来了。回来好啊。哎，刘苏，这边房子也给你收拾出来了，欢迎你随时回来住，只要能住在这里啊，这府上也就热闹一些。爸爸，我正想跟您说这件事，我想过了，我觉得我还年轻，人生的路还挺长的，我想出去闯一闯，所以我就不回来了。刘苏啊，爹也是过来人，不勉强你。不过有时间我会回来看看您，那您多保重啊。再见。姐，下定决心不回唐家了？不回去了。太好了。我觉得这个世界啊，只要你不怕他，就没什么可怕的。不愧是出了一趟远门，胆子变大了。来来来，这门槛小心点啊！哎，慢点慢点。他们这是干什么呢？好好好，哎，过来过来。姐，你还不知道呢，你去香港的时候，妈说了，为了把白家撑下去，打算把楼下的房子租出去，全家人都搬到楼上去住，咱俩住一起。这不是委屈你了，姐，你说什么呢？我巴不得呢，家里就没人了吗？外面这么乱，妈怎么能让小女孩子出去贴招租贴子呢？也只是让他们上学放学的路上贴贴。不行，我不让，让一个小姑娘去干这种丢人的事，以后怎么嫁人呢？这家难道就没别人？这事儿以后再说吧，啊。六妹、七妹，四哥、四嫂，招租的帖子我来贴吧。对，我和姐一起去贴吧。这恐怕不妥吧？没什么不妥的，我来贴好了。嘿。这个贴的还真平，瞧我的。走吧，走吧。哈，招租哎，招租！房子真不错，挺好的，还挺干净的。就是，哎，这房子不错，还很便宜啊。就是啊，真是不错。来，我们去看看吧。好，看看去。不要，不要。哎哎，停下，停下。哎
哎呀！没事，没事。哎，公主萨拉米，没救呀！我就是看这个看的。对不起，我没有别的意思，你干什么呀？哎呀！不是，梁文珍那家伙，太君，那不是，哎，开了的。 梁文正，我们两个。啊，这是什么？来吧。过来吧。你的。老板，请教一下，租界里的房子好不好招租啊？那一定是有人租的，总比外面安全吧。 只是这条街上的人啊，不一定租得起。是啊，姑娘，东边啊就不要过去了，那边坏人多，你们小心一些。这些流氓不打日本人，专门欺负中国人啊。是吗？宝路，我们天晚就回去啊。好。 吹什么吹？有本事对日本人吹去！王国弄做得很舒服是吧？你们拍拍胸膛想一想，只会欺负自己的同胞，你们还算是男人吗？咦，就算了，就算了，干什么？宝路，且别怕，看他们有什么本事。 小姐回来了，别再想了，先吃饭吧。吃吧。房客还没有一个，就急着腾屋子，急什么急？真是的。说几句吧，搬就搬吧，干嘛那么多话？哎呦，等人来了再搬，不是一样的吗？ 房子不空出来，谁租啊？哎，现在房子空了，有人来租吗？四嫂，我们回来了。哟，回来了，贴完了。贴完了，差点连命都丢了呢。你过来一下吧。哎呀，我这不正忙着呢吗？我把饭钱给你啊。哟，这你不说我还忘了呢。等一下，来了来了啊。但我要说清楚，这个饭。 要从今天开始算起啊！当然，我还以为你们两个在街上吃了呢。啊，等一下啊，阿花，再给两位小姐做点饭吃啊！好，姐。 你后不后悔从香港回来了？有什么后悔的？我要是为了锦衣玉食，他要什么我就给他好了，我还犹豫什么？人呐，活到简单点好啊。可真到那个时候了，简单也简单不了了。再说了，人活这一辈子，如果过得简单，多没滋味啊。也对，这人呐，酸甜苦辣，总有尝不尽的滋味。
两位小姐，差点忘了，有你们的信。给我们的信？写给我们两个的？我不认得字，反正是你们的。白宝洛小姐，给我的。是他，是那个学生兵的赵团长吗？姐，我上楼了。哎，你不吃了？吃饱了。你说我们两个人到底是怎么了？在一起的时候老是隔阂着，可不在一起却又想着。难道你还不清楚吗？因为我们相爱了。有这么相爱的吗？爱得都快累死了。爱有不累的吗？因为你心里太坚持，像古人。怎么还不明白啊？那是因为我心里有你啊。我心里更有你。小姐，还吃吗？啊，不吃了。哦，那我收了。好，收了吧。宝洛，没睡吧？怎么了，宝洛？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姐，赵团长他受伤了。他人在哪儿呢？不知道，信上没写。他是说他要转到上海租界里的地下医院去。姐，我要去看他。那不行，太危险了，你不能去的。姐，我一定要去。赵团长他救过我的命。那这样吧，我陪你一块儿去。医生，请问一下，这里有一个叫赵秋生的病人吗？没有，你去别家问问吧。宝洛，我们去别家看看。好。先生，请问一下，这边有没有什么医院之类的？没有，没有。去那边看看啊。瞎弄，瞎弄。我们走吧。哎，麻烦问一下，附近有没有医院啊？那边好像有个战地医院。啊，往那边走啊。谢谢啊。我不能让你一个人在这儿。
你们既然来了，就赶快换衣服工作吧，快。好。来，搭把手，帮我抬一下伤员。我也来。来，一、二、三。听着。好。开到那边去。往到这边来。刚开始，我还以为保罗看见伤员和血会哭，会昏倒，完全不是那样。保罗对着激昂的生活表现了极大的热情，在家里，那些个家庭的纷争却使得保罗畏首畏尾，柔弱的，仿佛离开我再也不能生活下去。环境真的能够改变人的，环境不同了，人的性情也在变。假如我就那么回了唐家，衣食是不愁了。可是，一天天挨着日子，我大概很快就得老下去了，再没有生活的勇气了。我不回唐家，一点也不后悔，但我总是想起范柳园，在香港的日子，让我后悔起来。多美的太阳啊！啊，我好久都没有像这样看日出了，真温暖。姐，我们一定要出来，走自己的路，过自己的生活。如果我是你，我就给范柳园打电话，让他来看我，来拥抱我。你真的是不一样了。你那个赵团长要是来了，估计他也认不出来了。再睡会儿吧。我不那么想。大夫，这有电话吗？啊，在那边。喂，你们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在医院。哎，你们怎么了？跟他们说妈都快急死了。哎呀，妈都快急死了。什么？没事儿。你们当护士？哎，他们怎么会去当护士呢？哎，就是。那医院在哪儿啊？我们怎么把衣服给你们送过去啊？这么乱，谁敢送去啊？哎，你可不许去啊！要看这么乱的。哎，首先要问清楚他们在哪儿。你们在哪儿？在租界，他们在租界里。租界里也不安全啊。好，好，我记住了。好，他们在地下医院，让我们把他们的衣服送过去。你们不能去，你们可不许去，不许去啊！我不是要你们去送衣服，我是要你们做哥哥的把两个妹妹给领回来。都三天三夜了，光打个电话就放心了？哎呀，妈，六妹七妹走的时候也没说一声，我们也不知道他们是不是真的去为那些伤病员服务了。哎，他们也真够大胆的呀。妈，电话里也劝过他们回来了，可他们说那里有好多伤员需要他们帮助。我不管你们电话里说了些什么，现在我只要你们把他们给我找回来。医院是在教堂里，这个地方你们也不敢去吗？那儿有好多伤员
也不安全呀。不安全？那他们去就安全了？亏你们还是男人呢，真不知道在怕些什么。你们要是真的不敢去，那我去。哎，妈，您别生气，我们去。这老袁呐，没必要跟他们认真，只是送件衣服，用得着那么大动干戈吗？就是。来，让一让，让来来，小心点。哎，姐，这边，这边有空床，这边。哦，好的。这边，快，这边，这边。慢点啊。这边，看到这边来，小心一点。哎，让一让。好好，谢谢。你们是来捐款的吗？不不，我们是来找人的。三哥，不能说找人。你看这里这么忙，我们要把人拉走，他们不会答应的。那说什么？就说看伤员。你们是来看伤员的吗？啊，是是是是是是，对对，看伤员。那边有名录，你们自己去看看吧。啊，好，谢谢，好，谢谢，谢谢，我们自己来就行了。哎。哎，三哥，啊，这这么多护士穿的都一样，还都戴个口罩，这怎么找啊？嗨，看看就知道了。来，啊，三哥，你看这边，我看那边，这样就不会遗漏了。好好好。哦，快看，哎，我看看，我看看。这个不是，不是这个，这个也不是。别急，往下翻，往下翻。不是，不是，我看看，不是。我说两位先生啊，你们怎么还在这里呢？啊，我们这个碍手碍脚的，你们再不走，我就要喊守卫了。快走！哎，别，哎，小姐，小姐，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稍安勿躁啊。其实跟您说实话吧，我们是来寻舍妹的。什么妹？啊，就是我们的两个妹妹。对对对对。寻他们做什么？带我们给他带了几件衣裳，带了几件衣服，你看。对，你们是要带他们回去吧？你们不支持我们的工作，反而来这里捣乱，快走，快走！哎呀，不是的，小姐，让我们带守卫。家里有些话要吩咐舍妹。对对对，所以特遣我们兄弟过来，请行个方便，行个方便吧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我们是在抗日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再不走，我就要喊守卫，快走！行个方便吧，行吗？快点，三哥，四哥。哎，七妹，七妹，哎呀，姐，三哥，四哥来了。六妹，六妹，四哥，六妹，七妹，哎呀，咋样？总算是完毕了。这一擦，只怕越发受不住了。六妹，七妹，快回家吧，啊！你们不知道，妈等你们。等到心焦啊！四哥，三哥，我们先别说家里的事了。这样，你们也加入到我们中间来，我们兄妹携手，一起为抗日服务，一起为伤员服务吧。七妹啊，小点声，要不然他们听见，真把我们抓来服务了。七妹，回家吧。六妹，七妹，我和三哥在这里恳请了，回家吧。四哥，这国都没有了，那还有家呀？要回你们回吧，我不回。对，哎，我们不回去。六妹，七妹，七妹，你们不会回去的。你不知道家里都乱成一锅粥了吧？四哥，不要再劝我了。都是白宝担心呢。白宝洛，是我，赵秋生。
是你。是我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赵团长。你活着就好。活着就好。真是想不到啊，七妹这样一个柔弱的女子，竟然被那里的情景陶冶的像换了一个人一样啊。哎呀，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拥抱啊，拥抱啊，感人呐、啊、真是岂曰无衣，与子同袍，王与兴师，修我戈矛，与子同仇啊。得了得了，那你们怎么又回来了？也没见你们同袍从军呢。激动啊。是啊，把这些事情告诉给你们，告诉你们我不一定要付出行动啊。行了行了，不修你的戈矛就不要在这里说这些无关痛痒的话。哎，梁勇啊、嗯、要不我去备一些松香，你携了古琴去奏乐舞目的满江红去鼓励一下。哎呀，好啊好啊。是要你们去鼓励。你看你们这些人啊，怎么一点诗意都没有。哎，肚子都快顾不上了，要那个诗意顶什么用啊。就是四弟妹说得好，这可不是嘛。去了一趟地下医院，你看妹妹也没有接回来哦，倒平添了一腔热血，好像真要去和日本人决战似的。可不是嘛。不可理喻，真是不可理喻。嗯，好了好了，不说了，我们饿了。哟，还知道饿呀，我都以为你们被激情灌饱了呢。你不要再说了啊，早晚有一天我要离开这个家，去做一只雄鹰。这话呀我可听了半辈子了，只要你能离开这个家门去做只麻雀也行啊。怎么办，麻药没有了。我去领。不用去了，来电话了，途中交上了活，送药的车来不了了。那怎么办，他的手术不能再耽搁了。哎，别急，哎，我们再想办法。哎，保罗。秋生，麻药没有了，还要等等啊。不用麻药了，我忍得住。你行吗？没问题。给我拿块布。用我的吧，才洗过的。老太太，要不您先睡吧。两位小姐怕是今夜又回不来了。那可不一定，他们已经出去好几天了，总该回来洗洗换换衣服吧。这些日子也不知道他们怎么过的。老太太不会有事儿的，您就放心吧。要不我替您在窗口看着，等六小姐、七小姐回来，我叫您。慧珠啊，你去睡吧，我不困。去吧，去睡吧。还疼吗？
养了这些天，不是很疼了。你可一定要快点好起来啊！等你好了，我和你一起去打鬼子。我剩一条胳膊也要打。哦，对了，我已经把它洗干净了。谢谢你那天帮我。谢什么？你为国家受了伤，我倒觉得自己应该加倍努力才是。保罗，他叫什么呀？谁啊？你的赵团长。赵秋生，是北平人。姐，我跟你说过呀。这个赵团长还是不错的。你也觉得呀？等他伤好了，是不是要回前线呢？对，他说，就算只有一条手臂，也要去打鬼子。保罗，嗯，有句话姐姐想跟你说一下。我知道你是个真性情的人，可是我要提醒你，他可是个军人呢，而且还是战争中的军人。在战争中，什么都是可能会发生的。我觉得你跟他的交往，你明白我的意思吧？姐，他救过我的命。其实最重要的还不是这些，关键是我一见到他，我这颗心就砰砰砰地跳个不停，不见到他的时候也会跳。我想我爱他，真爱，只要有这一点就够了。是吗？姐，你和范柳原会那样吗？说你的事情扯我干什么？如果换做我，那还不如彻底些。如果我是一块煤，我一定要使自己燃尽；如果我是风，就一定会温情地吹向四面八方。好了，我也没得劝了，也知道我说什么也不管用，不劝你了。姐，你不用劝我。你要说，保罗，你累吗？我累。苦吗？苦。可是，我苦得好幸福。知道你幸福，看你整天笑嘻嘻的。好了，来，我帮你叠衣服吧。我来。宝宝，我告诉你，这两天我要回趟家。都出来这么多天了，我想回去看看妈。姐，我跟你一起回去吧。你回去干什么？姐，现在咱们这儿缺药。我必须去租界的药店买一些白尼西林和麻醉药回来。你有钱吗？你不是把我给你去香港的那些钱还给我了吗？我有钱。去买白尼西林？太危险了吧。我会小心的。六小姐，七小姐回来了。六小姐，七小姐回来了。啊，
六小姐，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在哪里呢？哎呀，回来就好。六妹，七妹，回来就好。是啊，都没事吧？没事，挺好的。阿花，快做饭，快做饭，快快快！做些可口的。哎呀，对呀，回来就好。这回呀，你们可受苦了。这回回来不走了吧？是啊，我们回来拿点衣服，还是要走的。啊，哟，还是要走啊？那妈可受不了啊。就是啊。嗯。哥嫂都还好吧？哎，好，挺好啊。姑姑，你身上医院的味道真好闻。你们的护士服是不是很好看啊？等你们长大了，跟七姑一起去啊。好啊。行了行了，上楼板去。去吧去吧。三哥，妈还好吧？挺好的。好好好。两位小姐，不是阿花多嘴，我也是听慧珠跟我说的。老太太天天晚上都在窗前等着你们回来。有一回以为是六小姐回来了，结果后来一看不是，都流泪了。保罗，我们上去看看妈吧。好，对对对，去吧，去看看吧。一会儿下来吃饭啊。妈，哎呀，这些日子我从来没有那样的想过你们。也许是人老了，怕了。妈，我们也想您的。对。青青的春草叶上，晶莹的露珠在摇晃，是谁的目光悄悄开放，是谁的爱独自瞭望。Oh.